在这个系列里面最后的第十二篇，这个篇题就给我们看见啊，我们按照我们属灵的经历，然后经历并享受新约的内容，以完成神的经纶。那这个题目就告诉我们，神在宇宙里那个永远的经纶，他要完成，要完成呢，就系在一件事上，就是我们这一边这些蒙恩的人，到底有没有对于新约的内容能够经历，能够享受？这个经历跟享受是同时发生的，但是那个重点是不大一样。好像你吃一个很有营养的一个汤，这个喝起来真有味道，这一个是经历也是享受，是不是呢？你享受好吃嘛，不是苦连呢，但是你经历里面就想吸取了它里面所有的营养了。所以这个新约，我们今天在神面前所有的享受和经历啊，它就包括在新约里面。换句话说，在一个约的一个形态里头来放在我们的跟前，放在我们的中间，甚至放在我们的里面，让我们来经历它，让我们来享受它。所以我们就必须要记得这一篇的信息里给我们看见这个内容，它分四个项目，四个项目，每一个项目我们都需要经历，都需要享受，每一样都是非常重要。所以我在这里当然弟兄们讲刚刚特别鸟瞰讲得非常的清楚，我就再把它重复一下。第一，宽恕我们的不义，赦免我们的罪啊。那这一个能够宽恕，能够赦免，能够忘记他这个罪，就是包括小罪、大罪、从前犯的罪、现在犯的罪、将来犯的罪，所有的罪都包括在这个里面。他要宽容、宽恕你的罪，不义要赦免你的罪。哇，这个，但是呢，今天主竟然能够这样来赦免、来宽容，那凭着什么呢？凭着什么？就是凭着基督主耶稣所流的宝血。他不是说，我只要以后不要再犯了，我就马马虎虎给神是公义的神，绝对不能够宽容，就因为基督的宝血啊，应付了神的这个，因为犯罪一定若不流血啊，罪就不能得到赦免。现在用基督的血来赦免、来洗净我们的罪，所以就包括了我们从前的罪、现在罪。那你说这个很好，那我们就多犯几个罪，不错吧？这个你去犯嘛，你犯罪表面看很快乐，实际上是非常的痛苦的。罪总是带来死亡嘛，罪总是带来咒诅啊，所以啊，在这里他的赦免是何等的完全，何等的完全。他说啊，东离西怎样的远啊，他也叫我们的罪离开我们也要像那么远。东离西有多远啊？东离西有多远啊？好，弟兄姊妹，他不是说南和北有多远啊，他的叫我们罪的那个有限的，因为你要坐飞机到北极去，一到了北极最高那个点再往飞啊，就变南了，变得往南飞了嘛。但是你在东边在这往西飞，一直飞这儿绕个圈再飞，绕个圈再飞，一直都要永远这个
没有完呢，所以是无限的。而神就叫我们的罪离开我们，像东离西那么远。感谢赞美主，太好了。哎，这个罪不光是表面的，罪的痕迹都没有了，像虽然像朱红一样，但是这个主的宝血洗净我们，像雪白一样。这是我们每一个人所要来经历的，但是这个经历跟这个客观的洗净是不一样的。客观主耶稣保证连从以后犯的罪他都给我们赦了，但是你要经历他呢，他就必须要先在你的良心里面，你因为跟主有交通，主的光就照耀你，就铺露出来你是有罪的人，并且是在某一件事上很清楚地点出来，你就发现不是道理的认罪了，你就真知道在某一件什么事你得罪神了。所以这一个光照而来，向着主的悔改认罪，结果就带来主宝血的洗净，叫你的良心就不再得着控告。所以这一个经历啊，就需要经历了，就不能够说我这反正一切罪都已经都可以算了。所以为着这一个弟兄姊妹，包括我在内，我们都需要更多的来亲近主，在神生命的光照底下，到底我什么地方需要主的赦免？你说我很好，我没有定罪啊，没有什么，反而呢，可能是因为你在黑暗里啊，你的罪比别人都多，但是你都不觉得，这个罪的奇怪，你罪越多就越不觉得，罪越少的人，越干净的人，哎，越是。好像一个人脏的人，他满身是泥巴，他都不觉得。他若是越清浊、清清爽爽的，稍微一点肮脏，他肮脏他就感觉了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的经历就要求我们更多亲近主，更多让神的光光照，更多叫我们的良心发生作用。如果我们这一方面是正确的话，是充分的话，我们在主面前就不怕仇敌任何的那个控告了。那个控告，如果我们身上的确是，仇敌说，你看你昨天还大骂你的先生一下，这个或者是什么干涉，怎么样一个实际的东西，你良心就不能应着你啊，你就。里头就发死了，就受了撒旦的控告，你就不能够进圣徒的该进的那个用了。所以一个是基督是完成的那一个完美的那个赦免，一个是我们经历享受的那一个那一面，这两个有一个想有一个经历有一个讲究了。然后第二就是这一个生命，他在我们的里面，就带着生命的律，神圣生命的律。这个生命的律啊，在我们的里面，他会释放我们脱离那个罪的捆绑、死的这个辖制，而带我们正面的进到神的面前，与主交通，进到神的里面，跟神联合为一。所以这个生命的结果就是叫我们神跟人相调为一了，神在我们里面，我们在神里面。这一个在新约里面那个内容积极的一面是最大的一面，他这一个面就摸着一个点，是一个律的问题。因为神的生命，每一个生命都有一个律，都有一个律，这个律在你的里面来做的时候，自然而然
自动的在你里面会发生一些的作用。所以这一个宝贝的这个重要的这个享受新约的内容，也是在于我们来跟神亲近，活在神的面光中，一直的来呼求主名，一直的连于我们的神。这是第二。那第三，这是特权，来让神做我们的产业，做我们的基业，我们也做神的产业。这一个叫做基业，一个叫做产业。这个刚刚刘继红弟兄给我们点出来，他说基业是那个成绩的问题，产业是所有的问题，是不是啊？所有权这一个是产业，那个基业就是你承继到父亲或者什么承继，这英文承继叫做 heritage， 那个产业的 inheritance。然后接着这一个，神是我们的产业，结果呢，他也成了我们杯中的份，所以基业产业是客观的，有那个广大的分布。那个杯中的份是我在我的度量里面所能享受的，神的自己，神的丰富。哦，这就像你有一个果园或者葡萄园或者是什么，这个是果树的，可以有这100公顷的很大的产业。但是你怎么享受它，就是它的产品来说压榨成功那一个果子的时候，你拿了杯里来喝它，就成了那杯中的份了。所以两个都需要，如果没有杯中观看的一个，当然我们现在可以卖给人得着钱，可以的，但是不把这一个贸易的事拿进来，你关税那么大的，你没有享受它，光客观没有用。所以要经历，要享受，就必须成为杯中的份。好，但是你光这杯中份没有这个产业，你喝两杯就喝完了，你就不知道明天有什么。所以又是一个客观的，还有一个主观的。所以它这是一个特权，是一个特权。我们也能够成为神的产业，成为他的享受。这个就像你一个国家，你假如成了中华民国国民，你就有一个特权，享受中华民国里面那个选举，那个被选举，很可能你就将来妙真就被选举做中华民国总统，就很可能啊。每一个人都可能啊。哎呀，感谢赞美主，这个是特权的问题啊。然后第四个就是里面的认识，里面的认识。那么这个有的信息里面就告诉我们，一个是客观的认识，一个是主观的认识啊。比方说这里两个杯子，一个杯子摆盐巴，摆盐荆棘的，一个摆着白糖，两个告诉你哪一个是糖，哪一个是盐，这个是客观的认识，但是你没有把握。那个主观的，你拿一个摆在口里尝一下，哦，这个很甜，哇，那个很咸，你一甜，你这么一尝就尝到了，那个就是里面的认识了。我们今天认识的神，是在里面也认识。也在外面有启示有看见，天使没有这个里面的认识啊，因为神他并没有在他们的里面，我们今天神的儿女却能够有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的时代感谢主，有客观呢，需要我们看见，有主观呢，我们需要经历，需要享受，
这个的结果呢，就叫你这个弟兄，你这个姊妹，来完成神经论里面你这一份啊，你完成了，那是审核着你喜乐，真感谢赞美主啊！那我们再就停到这里，请哪一位、哪几位弟兄姊妹带我们有一些祷告，好不好？